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诗婷，欢迎回到我频道。没有错，今天又要来开箱啦！开箱的是那个2020 Seasons Greeting 的运气 Samsung 的硕珍，特别开箱一个，就是关于婷妹呢在那一天的又是 Army Club 上面的直播中奖这件事情，好运之神就是降临我们两姐妹，要来开箱她中奖的东西。然后话不多说，立刻进入今天主题，来开箱我的东西。喜欢咱们的牙牙乐运气，就是真的很可爱。呀，好的，在这边呀，好气的，这里面的应该是运气的。好的 ，Oh my God，Oh my God， 好的，呀，这边也是哦，我超喜欢钢琴的运气 ，pretty，so pretty 哦。后面的背板呢，也是有一张黑白的运气。对，2020 Seasons Greeting， 这件就是狂入手，就是 Seasons Greeting 的东西啊，还有就是 Deco Kids 的东西。我们的三星针，对 ，Samsung 的硕珍，对，虽然说我没有办法买到他们代言的三星的那一款手机，但是我也是用三星的手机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买个三星针吧。而且这一张真的很可爱，肉嘟嘟的，好像很好戳。这个角度这样啊，好像很好戳后面是 Samsung， 哇哦 Samsung 好有仪式感的一张小卡。我的小礼物的部分，是我知道这个是卖家他们自己的游戏卡。这张说的超好看。等一下，为什么卖家知道我是硕珍跟志明？然后他又送了一张好喜卡，真的好有质感哦。后面都是 proof 的 proof 啊，3张卡片超赞。长腿泰亨，大家看一下长腿泰亨，大家看一下。一只小猫咪的，然后再来是这个奶油 butter， 上面是一个 army 的，然后再来是泰亨的这个 idol 时期的那个冰淇淋头发泰亨，感觉很好吃的头发颜色。好比的松鼠，再来是这个薯条，这个薯条还长肌肉哇嘞，这薯条还长肌肉，超酷的啦。2022 Seasons Greeting 的，我有看到这一页，这一页超帅的。我们的 Hobby so cute， mini 吉命，很重呢，这个真的很重，这一包感觉东西很多小礼物啊，镜子，等下是镜子他怎么会送镜子？这也太酷了吧！可爱的小女孩的小随身镜，这是2020的 Seasons Greeting， 对，最近跟 Seasons Greeting 太有缘分了，是一张大张的运气它这边有点折到，没有关系，是一张大张的运气我有点中了这一张的品质也是很不错，里面的东西。一样有游戏卡，我看到了，哇！我先来看小卡部分，这都是卖家的自制卡。天神，我有福气了！我上次大家还记得吗？我上一部影片抽中的是那个什么硕珍的这个 BTS Island in the Sun， 我是抽中硕珍，卖家送我硕珍，这次就给我锦命的，我的天哪！然后这张是那个之前的 Made Also 7小7的这个。是允琪，大家看一下，它有点黑暗，它不是黑暗，这有点黑，脸有点小，它是允琪，它背面是长这样，就是贴纸的部分，超多贴纸。第一个是 Dynamite 的贴纸 ，Dynamite，OK， 然后再来是这个是志明的贴纸，好棒哦，是 Permission to Dance 的这个熊南俊，我这个每次看到这张照片，我都觉得好像熊哦。熊南俊、泰亨，他们两个当然的南俊跟这一张泰亨都是那个 B1 的，这个是小宇宙的吧？这是几命吗？对，是几命。它上面还有写 JM 几命 ，J-Hope、Fila 几命代言的 Fila 几命，超好看的。但我不知道是谁，321。哇！是刚才的钢琴，
是钢琴琴。对，再来是一张南俊的，我真的好喜欢这张南俊的头，他每次梳搭配头都让我一种男人味，有没有？那以上呢就是这个体妹的东西的礼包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记得订阅加按赞我频道，不用追踪我 Instagram，还关注抖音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